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我现在在跟我们基地的小不点做雾化，许多家人们都特别担心他，问我小不点现在恢复的怎么样了。然后今天我就专门录一期他的视频给大家看，因为我害怕大家担心他，所以一直也没有说。之前去武汉检查，他肺部很严重，有一半的肺已经塌陷了，整个肺部都是发白的。经过在家里面每天做雾化，然后打针的治疗，现在腹部已经恢复了，就是炎症已经恢复了，但是他留下了后遗症。后遗症的话就是四肢抽抽，现在他抽抽的就是连吃东西、喝水的力气都没有，每天都需要我用针管给他一针管一针管的喂进去，把狗粮泡软，泡化以后再放点羊奶粉，用针管给他喂。但是他的眼睛特别有神，是一只特别坚强的小狗。我只管努力，其他的交给天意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他做雾化的机器，看，就这一个小机器，每天是早晚各一次。然后他还伴随着喂着很多药，除了做雾化以后，每天需要打2针，还需要吃2种药。做雾化做15分钟够了，做完雾化以后再给他喂点吃的喝的。他因为比较怕冷，我就把我的睡衣给他包裹起来，可以歇歇，歇会儿再做。看他2个眼睛还是特别的有神，就是特别坚强的一只狗。我相信他能挺过去，虽然每天很辛苦的在伺候着他，但是我还是相信终有一天他能康复。他现在的样子就跟人一样，就是瘫痪了，需要一个人来专门照顾他，大小便、吃喝都得有人专门来照顾。小不点，看他的2个眼睛特别有神，昨天把我给吓到了，昨天躺在那一动不动，耳朵也发凉，把我给吓的。最后问医院，医院说可能跟天气，因为昨天下雨了嘛，天气有变化有原因。然后我就用这个睡衣给他包着，最后慢慢的缓过来了，才放松了心情。来，继续，这个是给小不点用羊奶粉泡的狗粮，因为他现在吃不下去嘛，所以用针管喂，需要把这个狗粮都给它碾碎了，碾碎了吸到针管里面喂。他自己想吃，但是只是抽的厉害，然后站不起来，也吃不到嘴里面，所以现在只能人工喂食了。它的狗粮都需要碾碎，泡软以后碾成沫，碾成沫的话，用针管能抽起来，不堵塞针管，这样它给它能第一呢加强营养，第二呢就是不用担心它饿着。这是晚上的话就是羊奶粉泡点狗粮，上午我会给它加颗鸡蛋，有时候会搞点肉汤，加点鸡蛋搞点肉汤，把营养给它补充起来，慢慢辅助吧。你看，他知道伸舌头，就是没有力气去吃，所以只能给他泡软了、碾碎了喂，就跟照顾一个小孩似的。只要有耐心，我相信他总有一天能康复的。不用嚼，都碎的，而且他会把狗粮给退出来，有时候超级难喂。来，把嘴擦一擦，看嘴边吃的脏的。来，
别咬啊！一会儿把城管咬坏了，还怎么吃呢？他一直还是清醒的，就是身体不由自己控制了，就是身体自己现在控制不了了。每次喂这么10几针管，一天喂3次。不用你自己咬，我来喂你。你看他把那个狗粮都给退出来了，奶喝进去了，狗粮都退到我手里面了。一会儿喂完一起给他把嘴擦一下吧，因为还需要喂好多，不然擦不过来。每次喂完需要把他这个嘴擦一下，因为他把那个狗粮有一些都退出来了嘛，所以会很脏很脏的。你看这个垫子上都是他退下来的狗粮，所以每次喂完都得需要擦一下他的身上、嘴上啊、脸上啊都擦干净给他。这个垫子换一下，换一个新垫子就可以。我给大家一会儿看一下他现在的状态是个什么样子的。然后现在呢，我把卫生收拾一下。这个是小不点现在的状态，他就是还是一条腿抽，其他腿就是带着一起抽了，但是他呢，就是记忆就是很清晰，就是想动不了。小不点，小不点，你看我叫他，他那个眼睛知道是我在叫他，他就是没有办法起来活动，没有意识，就跟人瘫痪了一样。所以每天都得用针管来给他喂，做雾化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们只管尽力，只管努力就好，其余的只能交给天意。